长期咳嗽可能有关，但是比如说急性白血病，它发病的就是这个期限潜伏期只有1个月，所以你这个长期咳嗽，如果是在3个月以上的咳嗽，那可能与白血病没有直接的关系。但是一些慢性白血病，像慢性髓系白血病和慢性淋巴细胞白血病，那么这样的病的病人往往免疫功能比较差，容易出现感染，可能这个慢性咳嗽就是感染的一个结果，那么就可能与这些疾病相关了。但是急性白血病不会出现长期慢性的咳嗽的，除非这个急性白血病在它化疗治疗以后出现了一个肺部或者是肺部的一个这个长期的感染，比如说骨质抑制期出现了一个侵袭性的肺部真菌感染，那么这个真菌感染的治疗期限会很长，那么在这个很长的期限内